归夜，你是不是喜欢我啊？我的意思是说，你是不是偷看了我那个表格啊？算了，也可能是巧合啊。是。真的是巧合。是。我喜欢你。哦。所以呢？所以什么呀？所以你喜欢我吗？如果还是定局，擦肩装出甜蜜，让我平静的心泛起涟漪。明天的天气，天晴或下雨，全凭你语气决定。你逃避还是入侵？为何若即若离，总是在不经意就能偶遇？见你的呼吸，看你的神情，能不能感应？想猜一猜你的心。归夜，我去上班了。啊。苏沫，你要迟到了。一个微信都没有，也不问我到了没有。哎，听说了吗？那个橙汁广告好像说赶着推新品要选丽娜姐的方案，马上开拍了。什么时候啊？需要我们过去帮忙吗？这个还不知道，等等吧。
不过我还挺想去的，毕竟这个灵芝村那么神。喂，等谁消息呢？这么激动？杰儿，如果说一个男的跟你确认了关系之后就变得很冷淡，那他是不是恋爱高手？那你先告诉我他是谁。还没好啊，郭爷。啊，江教授，您找我啊？哎，周兰。他怎么没在啊？啊，没事，先坐。来，咪，回去休息了啊！来了，夹着尾巴，再回去睡觉喽。哎呀，好好待着啊，一会儿再玩。哎呀，你们都不知道，就这小猫，昨天可把我给吓坏了。不过这一缓过来，我发现啊，真能吃，一顿饭吃一条鱼。江教授，您是让我给小猫交生活费吗？哎呀，不是。哎，郭爷，你和司徒同学的事儿怎么样了？对啊，你游乐场表白成功了吗？又没成功啊！今天早上成功了。你说话能不能别大喘气啊？我们实验室终于有人知道谈恋爱喽。江教授，我也知道啊。你那帮女同学写作业那不算。为什么不算啊？你牵过手吗？你拥抱了吗？你接吻了吗？你知道什么叫谈恋爱吗？你笑什么笑？你就知道啊？江教授，你看吧，他也不知道。郭爷，告诉他，表白以后都发生什么了？告诉他。顾一，去上班了？啊，她今天化妆了吗？怎么好像特别漂亮？子墨，你要迟到了。早点回来。